进测刀用在什么情况之下？进测刀用在半侧面啊，你这个很多叶片都是这种，都要用到的啊，很多叶片都要用到的。好，咱们再画一个个子。好，看清楚啊，我们画出来。好，把它的力度啊画出来。好，这是一个个子。接着，咱们再来画一个破鱼尾。破鱼尾如何来画？来看过来，在这里一笔。好，这里一笔。跟着再来一笔，这叫一笔破，这一笔叫破。好，这个就叫破鱼尾。啊，咱们跟着一起学啊，深色的啊，有啊，挂出来了，你们去吧。啊，接着再把这个飞燕在这里再画一个飞燕。好，三笔的飞燕。好，看清楚啊，这就是我们又画出了一个三笔的飞燕。好，这一章呢，咱们跟着临摹啊，好好的临摹描摹，那么你们基础好一点的就跟着去描摹，就跟着临摹；基础差一点的就描摹。咱们先把它练起来，好吧，同学们。那么接下来，同学们来看到这些画法，它是有不同的，啊，各自不同。那么这个是金鱼尾，啊，这个叫破鱼尾。你看它每一个画法都不一样，那么它们有什么区别？啊，包括同学刚才问到的一个花溪水美说，进错刀用在什么情况下？你看我们每一个叶片，它半侧叶的时候都可以用到进错刀，看到没有？你都可以用到进错刀，是不是？它的力度很强劲。杨春，晚上好，比目安心，晚上好，很多同学来到小竹林。好，已够深色啊，哦，好的。那么这个呢是金鸭，啊，这个是金鸭，咱们各种画法，这个是飞燕，三笔的飞燕。好，这是各种画法啊，哦，简单的给大家讲一下啊，简单的讲一下。那么这个呢？这是三个叶片的画法，咱们一生二，二生三，三生万物。晚上好，阳春啊，晚上好，温暖阳光，晚上好，绿水青山，爱写字的老孙，晚上好。好，这个是个子。好，这个也是个子。你看，它都不同，这是我们画法上啊，它都有区别的。那么这种呢，就像有点压平的感觉，那么这种是扑面而来，有一种翻折。所以说，咱们的这个金锉刀笔法一般都用在翻枝叶上面去啊，用到翻枝，它属于养浮状态下的叶片。来看过来，它属于养浮状态下的，啊，它在扬起来的这种感觉，看到没有？扬起来这种感觉，那么它会产生金锉刀往一边锉，哎，这种感觉，半侧面啊都可以。那么正侧面，咱们正着向下的这种翻枝，用什么笔法来画啊？你们告诉我，这种用什么笔法来画？这种一天见的笔法，来，我给大家画出来。买完书了，可以进学习群吗？啊，咱们学习群是499的啊，499的课。你们买了书的话，你们可以去进这边有个群啊。从这里点啊，点进去啊，不知道怎么进呢？问客服啊，咱们有群，你们专门啊去进群。好，把你们临摹，你们可以相互的讨论啊。咱们所有同学，这是咱们的老师破鱼尾小叶跟大叶不平行吗？啊，破鱼尾和这个它的画法，这不叫平行啊。咱们来看一下啊，咱们。这种画法它不叫平行，
一长一短是破了平行的，啊，平行是两个一样长的，两个一样长的。咱们来看啊，古人这个吴老师画出了很多啊这种特别有力量，就像我们这个写这个文章的排比句一样啊，我把它挂出来，再给大家讲。我先挂出来再讲，不然呢就违什么规啊。啊，好，怎么没有添加呢？好，看过来，我来大家看一下啊。经常会有这种，就像写文章的排比句啊，它一句力量不够，那么再加一句，啊，一句不够再加一句，那这种排比句一长一短，啊，那么它就形成了两段的力量。来看到没有？啊，类似于这种，一长一短，一长一短，记着。这样不叫平行啊！一开始买哪本书？先买那个咱们的这个描红本。你零基础呢，先买那个浅色的，买浅色的跟着描，先跟着描，先不要这个啥的啊，先跟着描摹。等你学到会临摹了，掌握了叶片的基本画法，你再开始进行临摹，再进行临摹买深色的。啊，这是方法。你自己去。啊，这是咱们的这个描红本。好，这个是咱们的这个啊，吴老师的这个书，我就先那个啥啊，咱们还接着讲这个咱们的描红本。好，那么咱们这一章啊，大家跟着学会了。老师买到您的笔单，为什么叶子尾端是平的，散端不对接？好，我来给你讲啊，来接着来看过来。老师的这支毛笔呢，你来看，我经常跟大家讲，因为在直播间，经常在直播间的时候，可能有很多同学啊都看到，我也都跟大家讲过，咱们的这个毛笔呢，看到没有？你看。好，从这里看，那么它整个它也是平的。哇，这还要把毛笔挂出来，我们讲毛笔的时候就要挂毛笔。啊，你别在这捣乱。好，这是咱们来看过来，你看它的这个尖啊，它里边有这个短的，有长的，但是它整体的这个面你看到没有？它是齐的，整体的这个面是齐的，它不是说每一根都全部都齐的。然后你看它画出来的效果，看到没有？所以说啊，它齐，它这个有的稍微短一点，你看里边的有的下去了，但是呢。这毛笔呢，它的触摸量很大的，它这个缝间这几根啊，它就聚在一起了，啊，所以说，咱们同学们一定要了解毛笔，啊，这是你看我画的每一笔是不是，它都是非常这个尖锐的，来离近来看，是不是都有出锋在，看是还是不是，笔窝的这个圆珠笔的笔头还要细，看到没有，比头发丝还要细。啊，所以说这个金策刀中锋型笔示范一下。好的，可以。墨主哥，首字母一二三四五六，去吧。那你不会我咋办呢？你
你去吧，我没有时间。首字母就是 M Z 啊，那用拼音就是摸摸还有吗？滋哥去吧，哎，这就哎对，这就会了嘛。好，咱们还回到咱们的这个苗红们，接着我来给大家讲，画我怎么都画不出风，你如果画不出风，你就把毛笔给换了啊。你如果我咱们有一个水写布，水毛笔一个水写布啊，水毛笔一个水写布。再一个，你还要这个开笔，我前两天给大家讲过开笔，然后训笔，对不对？开笔怎么开，训笔怎么训？你都要掌握方法，那你确实出不来这种效果，你这个就直接把毛笔给退了就行了，啊，很简单，啊，怎么很少有退笔的，基本上就没有啊。这个毛笔呢，它非常好用，你要么你就是你这个控笔啊这方面你还没有练好啊，整点好的。喝水，喝水，我喝口水。同学们加油，点点赞。然后接着给大家讲一下这个金锉刀怎么来画，示范一下给大家，好吧？还看今朝？好，我喝口水，同学们加油，点点赞。毛笔是一套三支的，对，毛笔一套三支。你看，我都可以画出这种效果出来。我的这个毛笔呢，就像。我大家讲过了一头那头病马，对不对？奔头木木的奔的不病马，是不是？一打仗的时候，然后他就马上精气神就来了啊，他就耸肩就这样就聚起来了。不打仗的时候，你看他就是这种状态啊，他也是好像跟分叉了一样。你们看着这样的毛笔，感觉跟分叉一样，他其实不然啊。粉冰姐，晚上好。怎么开笔？怎么训笔？哦，前两天跟大家讲了，你们买了毛笔的，那行吧，我再给大家再讲一下，简单的再给大家讲一下怎么开笔，怎么训笔。哇，二号链接是书嘛？书是在一号链接的吧？书在一号链接的，是描红本。你看那个墨竹哥亲笔宣纸打印的描红本，就是这个。你们买了这个描红本，跟着一起学啊，就是这一本。看清楚没有？就是这一本，啊，这一本咱们整个描红，咱们现在是描的讲的第11页啊，三个一片的画法。啊，你要买吴震的书啊，吴震的书是它不是这个啊，吴震的书是，啊，你要买的我把它挂出来。这是中号还是大号？我现在用的是中号，对，我现在用的是中号。啊，这个是中号，兰竹神笔墨竹哥啊，这个是中号，一套三支198，小号56啊，大号70、78，加在一起还有一个中号是60多，加在一起是，我大家讲一下吧，咱们同学们这个一直在问啊，一直在问。好，那么我给大家讲一下啊，这是咱们的一套笔三支啊，一套笔三支。这一套三支笔，一个是大号，一个是中号，一个是小号啊，同学们看过来啊。哎呀，还要挂，不挂又违规。啊，来看过来，这个大号呢？是4.5厘米的出风，这个中号呢是4厘米的出风，这个小号呢是3.5厘米的出风，然后都是高弹的灰雕啊，高弹的灰雕，少许石灰和朱棕，然后这里呢，它的弹性非常的强劲，非常的聚锋，大家也看了，我用它画出来非常的聚锋，然后这个呢是咱们的这个黑檀木的笔斗，黑檀木的笔帽。然后再加上香妃竹的笔杆，然后滴滴香妃泪啊，你们看到没有？香妃竹也是非常名贵的，所以说咱们这套毛笔是强强联合的一套毛笔。然后还有一个赠品，现在买三支一套的有赠品，这个赠品呢是
竹枝翘啊，木竹哥专属赠品的小狼毫啊，这个小狼毫。那么这一套小狼，这个小狼毫，你说哎老师，我有了，我画竹枝啊，我有这个细毛笔了啊，那你可以这个不用这个，你选这个赠品二选一。那么这个赠品呢，这个大剃斗啊，大扎笔，你可以画这个山石呀，画粗竹竿呐，都可以用它啊，这是二选一一个赠品。然后咱们还有一个赠品，这个叫空中加油器，咱们给它起的名字啊，它是一只小滴管，然后加水呀、啊、干什么都非常的方便啊，咱们有很多的用处在啊，一会儿你们不明白的我可以给大家来讲。还有一个水写布，你们在画的时候，在开完笔之后，在那个水写布上来试一下，如果不聚风的话，你们就退回去啊，厂家服务很好的啊，直接就给你们退换了啊，不要先蘸墨，蘸墨的话厂家就没法卖了啊，也没法修了啊，你们这个在开完笔之后啊，这个用水蘸水在水写布上来试一下，看它是不是聚风、啊，这是一套三支毛笔给大家进行了讲解啊，接下来、小叶金啊，老师我的毛笔收到了，好的，老师笔是狼毫的吗？不是狼毫，毛笔是这个高潭的灰雕啊，高潭的灰雕啊，雕鼠毫，它叫雕鼠毫，吴老师也是用雕鼠毫的啊，啊，你们可以看到吴老师用的，我让大家看一下嘛，我记得它上面写的有雕鼠毫，但是不记得是哪一张了啊。好，来看到没有？那么这是吴老师的啊，这是吴老师的这本书。吴老师这本书上写的很明白，你看，好，啊，如果正面你们看不懂呢，写的笔法呢非常的这个狂野啊，对不对？流畅。那么你们呢看它背面的翻译啊，这背面正面是叶片，背面是枝条。凤眼梨翁晚上好，我在东北听差，晚上开会还偷听，哎呀，凤眼梨翁啊，学习太认真了，看到没有？它这上面写的是这个。梅花人年已七十已矣啊，已经七十一岁高龄了，然后还在试雕鼠毫毛笔啊，这个用雕鼠毫来画的，看到没有？试雕鼠毫笔啊，同学们，明白的同学打个明白。这是他在这个东坡先生守湖州日，游河道两山啊，这是他这个画这幅画他的简介，他的来历，他的落款啊，看清楚没有？啊，他用的也是雕鼠毫，梅花道人七十一亿啊，用雕鼠毫是不是啊？咱们所有同学，那么这是大家就了解了，咱们雕鼠毫的弹性非常的强劲，你看他画的叶片非常的劲道，非常的有力，看到没有？这都是雕鼠毫画出来的，老师的也是雕鼠毫，看清楚没有？是不是这一笔的力量？看清楚没有？是不是很相似？发现它相似了没有，同学们？好，每一笔它的力量，你看，是不是很相似？所以说，雕鼠毫它的弹力很强劲啊，弹力很强劲。一套幺九八，对，一套幺九八。这套竹谱多少页？竹谱一共十二页，啊，一共十二页。正面是这个。正面是叶片，是成品，然后竹竿带竹枝带叶片，然后背面呢就是那个啥啊，背面是竹枝，反正面也算不到48，我没有数啊，我没有数，我在家数一下吧，我看一下，来数一下，真的没有数过。数完了咱们接着来给大家讲开笔，我看一下一共多少页。好，一页，看清了是吧？哦，好的，一、二、三、四、五、六、七、八、九、十、十一、
十二、十三、十四、十五、十六、十七、十八、十九、二十、二十一、二十二、二十三。二十三页，二十三加上这个，加上背面应该46啊，我这可能还少了一页啊，我这可能还少了一页，应该是48页，可能还少了一页，啊，这是咱们这个，它48页应该是对的啊，说一下，48页应该是对的，我说了一下23，也可能查码了啊，它上面有个48页。它是带正面带背面说上去的啊，正面带背面说上去，48页，啊，定价75，我这里只有这个，对，我这里只有这个60多的啊，同伴，你们看到没有？60啊，就算60啊，60点几啊，这么多怎么一直说12页啊？我都没有这个详细说过。原来48页呢，24章48页，对，反正面啊，48页啊，我一直以为是12页，都没有好好说过。啊，咱们孙同学啊，那么在这里呢，咱们接着来开始给大家讲。好，把描红册挂出来，咱们开始来讲，对，48页的啊，48页。给大家讲一下开笔，如何开笔。来看过来，当我们毛笔拿过来之后啊，毛笔拿过来之后，那么它是粘在一起的啊，它是都粘在一起的。那么这个时候呢，我们要把它碾开啊，要把它碾开，看清楚没有？这是新毛笔啊，我们新毛笔啊，它是这样的，这个都是有胶啊，这个胶对负面很大的。都是有胶，这个胶呢，它是这个溶于水的胶啊，溶于水的胶。我们从这个肩部开始碾，看到没有？从这个肩部开始碾，啊，就这样碾啊，怎么碾开啊？一点一点的碾开，把它碾开，碾成什么呢？碾成这样啊，碾开，然后再接着往后碾，碾啊，都把它全部给它碾开啊，同学们，跟着我学啊。跟着我学，对，负面很大，全部把它碾开。啊，以前没有好好说过啊，这是48页的，碾开之后，你看到没有？全部碾开了之后，它有的地方还粘在一起，有的地方粘在一起的话，它是有胶啊，上面就会有胶。那么这个胶呢，你一定要把它洗干净，在水里边啊，要把它洗干净，泡一泡，啊，把它泡透。让这个胶溶到水里边，但是溶到水里边，你这样的话它不会自己走啊！你要知道它不会自己走，你要在这个啊溶到里边，你还要在这里来清洗一下啊，来清洗一下，就这样来清洗，把它的这个还是像刚才揉一样啊，咱们清洗一下，那把浮毛给滤掉啊，浮毛这样三只手啊，三个手指头啊聚成这种合拢之状。然后拽，把它的这个浮毛啊给它滤掉，啊浮毛滤掉之后呢，咱们接着，这是上面有墨的，我没有拿新笔来开啊，开了没用啊，所以说拿了这个上面还带墨的，把我手都染黑了，给大家讲课，哈哈哈哈，啊你们要用清水啊，用清水，用温水，啊不要用热水，一定忌热水啊，同学们，啊咱们这个时候呢。三指啊，就这样来刮，然后这样来搓啊，就这样搓，把它里边的胶啊全部给它洗干净、洗掉，然后泡泡搓搓，把胶全部洗干净啊，这是很关键的点，你们一定要记得啊。好，要顺着啊，顺着啊，记得不要这个呛着来浮啊，要顺着啊捋浮毛啊，捋浮毛，然后捻动啊，把它的这个。胶全部洗干净，你这个有胶的话就影响你使用啊，同学们，这是很关键的啊。如果有胶，里面有胶，刚才咱们看了，它硬硬的啊，它在一起粘在一起，那么它就会不聚风啊。同学们一定要明白这一点啊，一定要把它洗干净啊。这浮毛呢，咱们也给它全部洗掉、洗净，这是开笔啊。咱们同学们明白了吗？
开笔，明白的同学打个明白，好不好？全部洗干净啊，泡泡洗洗，泡泡洗洗，把浮毛滤净，给胶伐开，伐开胶，把它洗净洗掉啊！不单是洗净，我们要把它洗掉。欢迎雪之英，欢迎茄子群啊！杨市长，明白明白。好，晚上好，最后一滴泪。好，安全也明白啊，同志们，明白了是吧？啊，这么多同学都明白了，好，非常的棒。那么咱们一直把它这个清洗干净之后，那么这个时候呢，我们开笔就算完成了。你多泡泡啊，把这个水分一定要把这个胶给它全部清掉啊，清掉之后，那么咱们接着来看啊，咱们接下来就是该顺笔的时候，顺笔的时候我们来看一下如何来顺笔。毛笔开好了就要来进行顺笔，如何来顺？我大家讲过，就像咱们蒙古套马，是不是套了一匹野马？那么这匹野马能不能听你的？能不能像赤兔马那么听关云长的？是不是？那么关云长这个去世之后呢，这个那匹战马就是饭都不吃，对不对？你想想这是什么感情？是不是？啊，你训好了这匹马，它就是和你就是朋友，和你就心灵相通啊。那么吕布啊，那个赤兔马是不是？用的都非常的好，所以说咱们在这里呢，要把这个给训好，把毛笔给训好啊！记得啊，我们来看我们如何来训笔，开笔、训笔啊，全部跟你们讲一遍啊！咱们零基础同学很好很多的啊，来看过来。好，那么咱们在这里呢，好，咱把这个墨蘸在笔尖上之后。怎么来训毛笔呢？看我如何来训，代画金锄刀笔法，训笔人笔合一。好，那么我们一笔能画出来，那么包括缝尖，包括顿笔啊，都画出来这种感觉，那么就非常好。那么这时候呢，你再换一个方向啊，再换一个方向，这个方向可以了，我们再捻动笔杆，再换一个方向，啊，你把笔锋调到中心。笔锋调到中心，这很重要啊！啊，这个笔锋呢，它是你画这一笔之后呢，它笔锋会偏向一边，偏向什么样？我给大家讲一下。啊，你画这一笔之后呢，它的笔锋呢，一般会向一边的偏一点，啊，略偏一点。细心的同学应该都知道，对不对？它没有这个聚在这个正中心。它是偏了这么一点的，那么聚在中心的是这种，好，所以呢我们需要把这个缝尖继续把它调过来，调到这个中心，调到这个正中心。咱们这个笔锋，你这个画这一笔之后，你要把它调过来，先训啊，把你的毛笔先训好。你这一边你画完了之后，画完了之后，你这个毛笔呢，它就一定偏了。偏了之后呢，你把它转一个方向，再试下一个方向，再换一个方向，看能不能还是这么压下去，能够聚锋的这种感觉。啊，看见了没有？还是可以啊。那么我们再转一个方向，啊，再转一个方向。好，还是可以。啊，那么你继续转，我这个是训出来的，你怎么画它肯定都是可以的，对不对？老师这支毛笔都训过来了，那么你们就是要进行调锋啊，画偏了调锋，画偏了调锋，然后不厌其烦啊，同学们，你刚开始就和他心灵沟通了，你这个时候是和他心灵沟通了，所以说你不要去这样试完之后，我们接着呢再来画这个方向，啊，不单我们这个方向来画完，啊，试试它。各个方向的这种铺开风，然后再聚风的这种效果，然后呢你们再把，哎，我这个不行啊，不是这样搞的，挂着吴老师的书来给大家讲毛笔，嗯，不是这样的啊，啊，把毛笔挂出来啊，这才是正确的，要不然又被罚了啊。好，咱们这个方向画完了，咱们的毛笔呢一看往这个方向来没有什么问题啊，没有什么问题，那么咱们接着再把毛笔呢往上挑，换个方向来，来顿笔走起，然后往上边走，
啊，你看看它有什么，这个散风啊、不聚风啊这种效果没有？然后没有，好，我们再转一个方向，捻动笔杆再转一个方向，啊，把笔锋看到没有？略微有点偏锋。你再看我的这个笔头，你看它是不是都不是齐的？啊，同学们发现没有？啊，它是开叉的，啊，发现同学打个发现了，这个毛笔，你看我画完之后它还是开叉的，它也不聚锋，啊，同学们明白了吗？啊，那么我们在这里呢，把它顺一下啊，顺一下，看不到是因为镜头的原因。咱们接着再来看，啊，把这里呢再画一下，顿笔走，啊，我这样你们可以看到吧？啊，顿笔走，好，这里我们就画出来这样的一片，啊，那么你还可以在它，毛笔我们三招啊，三招，早上有同学想听三招的，空默三招的。你们没有听到的同学啊，看到没有？我一会儿给大家讲空默三招。啊，这时候这是第一招，我们要把毛笔刷刷刷啊，刷完之后，咱们接着把毛笔呢啊往上你各个方向转一圈，然后再往左，再往左，好，顿笔，然后走起。好，把您的毛笔各个方向去转一转，然后再把它收一下啊，把它收到有偏锋，收到中锋。好，收出来。那么你一看，每一个方向都没有问题，是不是？向上啊，咱们向右啊，向左，然后咱们还有个向下，再来一个向下，咱们来看过来。好，咱们向下也没有问题，然后再转动笔杆，转动笔杆来训笔啊。你这个就像你遛马，你这个训马的时候，你要让它各个方向跑跑跑跑跑跑，对不对？你要把马遛起来，是不是？遛得和你这个往左往右啊，都是非常听你的话。到最后呢，你根本就不用去拉那个缰绳，你双腿一夹，马肚子叽溜溜溜一声暴叫，对不对？然后它马上就是转向。完全就能够猜出你心里所想的，对不对？好，那么我们，你把它的这种变化啊，好，那么一看这里啊，有点这个散风了啊，同学们有点散风了。那么你把这里呢，就记得啊，这个方向你就不要用了。同学们发现了没有？当你发现你出来了这个风是散风的，记得。你这个方向就不要用了，证明这个方向它会出现散风，毛笔没有十全十美。同学们明白了打个明白好不好？明白了打个明白。我各个方向都能画，它会出一个方向一个地方，它肯定有不好的地方。那么你用不好的同学们，你就是恰恰只用了这一个方向，其他方向你不用。其他的方向你不用，那么你就用了这个方向。你在训笔的时候，那么你找到你的毛笔，它的优势在哪里，缺点在哪里？你要了解它的缺点，了解它的优点，啊，这就是我们为什么要训笔，要试笔。那么你的马一只眼睛瞎了，你非要让它往这边走，它能看清楚吗？对不对？它不掉坑里才怪呢。马的眼睛是长两边的，对不对？所以说一定要注意我们训笔。是什么训笔？你要知道它的优点，要知道它的缺点。你夫妻两个还有优点缺点呢，它的缺点你不包容它，对不对？那能行吗？还能过程了吗？你们说还能不能过程了？对不对？过不了。所以说咱们一定要了解啊，你在试的过程当中了解到你这个毛笔在什么方位啊，那用的它不好。我们再换一个方位，你看它马上就又聚风了啊！我们又换了一个方位，是不是？啊，了解它的优缺点。那么咱们呢？我的那个超短裙毛笔，同学们应该都见过，很多同学都见过。超短裙毛笔，我在画的过程当中啊，那么它的缺点，你们知道它的优点和缺点吗？同学们，我的超短裙毛笔。就磨秃成这个样子，我还能画出飓风呢，同学们，你们想看吗？今天让大家看一下，所以说你毛笔和你
这个合二为一，这是我们画了很久的，我的作品里用它画了很多啊，同学们都见到了，是不是？这个就是超短裙，那么它就把它磨秃了，整个把它皮毛都磨秃了。那么咱们还能画，原因是什么呢？你知道它的缺点，这边是秃的啊，这边是秃的，那么我们不去用到这个地方啊，明白了同学，打个明白好不好？不去用到这个地方，一只五十六啊，三只幺九八啊，大中小三只。阿子们想看的打个响，我给大家展示一下。那么它的缺点大家是有目共睹的，它已经没有皮毛了啊，它已经没有皮毛了，是天天磨天天画，把这个皮毛磨断了就没有了啊。想看的打个响，我给大家来演示一下这个超短裙。一定好久没有喝墨汁了啊，好久没有上战场了，他已经退役了啊，已经退役了。那么咱们来看一下这个退役的士兵啊，退役的老将还能不能显示出他的威力出来，来拭目以待。他们来看过来，毛笔刷一刷，这就是当他喝了墨之后啊，当他喝了墨之后，你们来看啊，我们刷完之后他马上刷，哎，虽然他缺了，我们如果这样看的话，你看啊，它是半截的，但是我们让它喝了水喝了墨之后呢，它马上聚在一起啊，马上聚在一起。来，同学们看过来啊，啊，好，我们让它喝墨。那么你让它喝了墨汁，我们来画这个，我们来画一个金锁刀，同学们来看一下。叶片是不是还可以画出进件？这个是小号的，这个是小号的，看到没有？这个是小号啊，特制的，这个是小号啊，上面刻了一个小啊，不知道你们能不能看到这个小字，能不能看到这个小字？小字能看到吗？啊，这个是小。那么这个，所以说它画出叶片，你不能过大，你过大了就不行。小笔可以画小画，不能画大画啊。咱们用这样的毛笔是不是也可以画出来啊？这就是在古人说这种笔呢就是该扔掉的毛笔，对不对？就是该扔掉的毛笔，是废笔了。那么咱们依然是可以让它上战场，看到没有？依然是飓风聚在一起，这里还是缺墨，还有缺墨，发现没有？他们发现了，打个发现啊，它因为它没有皮毛了，它这个上边带了墨就很少啊，带了墨就很少，所以说它，你看这里就出现缺墨，到这里是不是还飓风？是的话，同学们打个是，好不好？到这里还飓风。那么当你们如果不了解它的优点，不了解它的缺点，你看我知道它这里是缺了，它是一半的啊，皮毛一定一半了。那么你这个地球人都知道超短裙是小号，哈哈，对，咱们很多同学都知道啊，老同学都知道。那么如果你不了解它，你把它像画这个好的毛笔一样去用它，你把它按下去，你再来看啊，你超过了它的范围啊，我们把它按下去，这个时候你看到啊，这个半截的这个皮毛它就出现了，看清楚没有，同学们？你们说它还能画出好的效果吗？不能了啊，同学们，不能了，发现没有？它就画不出来了，同学们明白了吗？来，你看这两个效果对比，而且这个皮毛呢，它也炸开了，皮毛炸开了，你看在这里拉出了它的这种不好的线条，明白了吗？你把它拉过了它的界限，然后这个皮毛呢，它收不回来了，这个中间的这个进件的这种毛它收不回来了，因为它没有皮毛，然后让它收拢啊，所以说怎么它就也不聚风了，然后边呢也就出来了。你说这支毛笔它不好用了，对不对啊？它不行了，是你不了解它，你没有和它进行交朋友，我呢就是它的朋友，所以说我和毛笔达到人手合一，对不对？你要和它心交心啊，这个时候呢你了解它，知道它的优点，知道它的缺点啊，这就叫训笔。什么叫训笔？这就叫训笔。你的毛笔你都不了解它，它也不了解你，对不对？你们两个能够牵手吗？对不对？
怎么牵手？你是那叫打劫，不叫牵手。对，我和毛笔和约会，你们一定要和毛笔心灵相通，他才能够画出你心中所想啊。咱们同学们看啊，我们在这里，你了解他，你看你了解他，你不往下压那么多，他就能够拒风啊，他就能够拒风。那么你非要往下压了，压到这个皮毛已经断了，它是它的缺点，你还非要那样做，那是不行的啊，同学们。所以说你们要了解你们的毛笔，它的优点和缺点，不要一看到这种啊，这个毛笔不好用，你要转个方向来训一下啊，明白吗，同学们？转个方向来训一下，开笔训笔啊，每一个关键知识点今天跟大家讲的非常的详细啊。你在开笔的过程中，你的这个胶你没有洗干净，它上面有一缕一缕的粘在一起，那么它也会出现不聚风，也会出现开叉啊。人笔合一，配合默契，对，这是我们去画的时候一定要了解的。今天的这个超短裙，哎，难得又在小竹林啊亮亮相，看到没有，各个方向你看它依然是非常的进见，咱们都可以画出来啊，看清楚没有，各个方向是不是就这样的一支该扔掉的毛笔啊，它是不是依然非常听我的话啊，咱们你们这就了解了，对不对啊？训练的训，对，言字旁那个训啊，训笔啊，叫训笔啊，你这个训笔呢就等于和他交流，和毛笔交流，你找到，你看我画了这么多啊，然后走到这个方向的时候，向下这个方向的时候啊，它出现了这个开叉。所以说你们要了解它的优点它的缺点，不断的转动，不断的调锋啊，去进行调锋训练，调锋训练，调锋训练啊，转动各个方向啊。这是咱们今天给大家讲的开笔和训笔啊，咱们好，你们记下了这个开笔训笔它的方法，要达到人笔合一啊，开笔训笔啊，达到人笔合一。你想要表达的，他直接就给你表达出来了。你开车，你想往哪里摸方向盘，你都没有。你就是心里想着往哪儿走啊，基本上就是刚开始练车的时候都是要记啊，往左打几圈，往右打几圈，回旋几圈啊，倒库入库要看哪个角，是不是？你开始的时候就是那么困难，当你开车的时候真正是学会了熟能生巧，人和人车合一的时候，那么你达到了一种什么境界呢？你随手一倒，直接就是你要的效果，就根本就不用看，小超短裙在小竹林神一样的存在啊！咱们小这个，谢谢咱们云淡风轻啊！这咱们很多同学啊，这个我的这个超短裙呢，一直是这个在我身边陪伴着我的啊，这么久了，同学们，我把它毛笔刷一刷，刷干净，咱们依然让它这个陪伴着咱们一起画画啊。好，这是咱们的超短裙，简单给大家介绍一下，咱们在训笔的时候，那么这样的一支啊破毛笔，对不对啊，秃笔啊，就已经成这个样子了，它还可以画出来，那么你们手中的这个毛笔呢，对不对？所以说它笔毛都是一样的啊，笔毛都是一样的，所以说你们一定也是可以的，好好的训笔啊，如果你们实在训不好啊，可以退，哈哈哈啊，咱们所有同学啊，但是你不要蘸墨，蘸墨了不退。咱们随着咱们的毛笔呢，跟着有一个这个水写布的啊，你们用水写布来试。对，人笔合一，沙一，非常的棒啊！咱们很多同学都悟到了。买一支没有赠品的高啊，买一支没有赠品，买三支一套有赠品，三支一套它才有赠品。好的，已经买了啊。啊，玉墨买三支有赠品，咱们有同学。啊，昨天买的时候还买了什么，买了一套，买了两套，一个选择了这个小狼毫的赠品，一个选择小狼毫的赠品，另一套选择了大扎笔的赠品，所以说买了两套啥都有了，哈哈哈哈，
啊，这是开笔训笔，给大家简单讲了一下。那么接下来呢，咱们还有这个金锉刀笔法，咱们也捎带着怎么来画，同学们有没有看懂？不是狼嚎，咱们是雕鼠嚎。刚刚讲了和这个谁的是一样啊，供不应求的啊，供不应求的。咱们这个毛笔，这个你们退出来，如果不合手，你们就退啊。这个厂家是一点那个啥都没有啊，马上就会退的，马上就会同意，供不应求。买的3只到了，已经用了啊，好用。对，咱们很多同学啊，这个用了之后呢，不是一套，都买了2套、3套的，啊，都有啊，4套的也都有。哈哈，对对对，有的，有的这个以为是买的不一样，买的这个不是超短裙儿啊这一种啊，所以说有的还那个啥了。哎，老师，我买的怎么不是那个超短裙啊？超短裙是用秃了。我的这个呢毛笔呢，现在也是已经用了，前边已经磨了啊。我让大家看一下，好，让咱们从同学看这个毛笔呢，现在也用的快秃了啊。我让大家来看一下，现在我一直用这个中号，原来一直用的那个小号，那么这个中号呢，前端呢也一定快磨秃了。来看过来，啊，看到没有？有没有发现？前端一定磨秃了一点，看到没有？是不是？前端已经磨秃了一点，啊，从这儿到这儿已经没有这个皮毛了，那么它马上就要磨到这个位置啊，这个皮毛到这个位置，有的，你看到没有？啊，看到没有？这个皮毛都到这个位置了，啊，都前面都被磨秃了，所以说，这个有同学问我，曾经问我，哎，老师，这一支毛笔要用多久呢？你说要用多久？同学们，他在纸上一笔一笔来画，那么画到你这个毛笔磨秃，这是自然现象，毛笔磨秃啊，你想象要多久？你自己想，那么你一年就画那么几次，那么它能磨秃吗？磨不秃的。你一年当中天天来画，天天就像在砂轮上，在这个纸上巴拉巴拉巴拉，天天在这画，对不对？你现在画，它就天天在磨这个皮毛呢，啊，它就是正常的一个磨秃啊。他们马上成超短裙哥哥了，对，他是中号，那个是小号，这个就是哥哥，还有个大哥还没出来呢，啊，咱们这个毛笔呢也快秃了啊，也快秃了，所以说有时候呢会出现一些这个我不太满意的这个笔出来，那么我都慢慢的就去避免啊，就知道它的这个一定快秃了啊，所以说咱们都要了解你的毛笔，啊，这是和毛笔交朋友啊，咱们大家都要知道的啊，买了2套，除了画竹写字也好，很好，尤其是写行书啊，对的对的，高，非常对啊，高也是买了2套啊，啊，咱们易县同学，我不知道他买几套了，估计要4套以上啊，最少是4套以上，5套左右，啊，所以说这个毛笔呢是非常好用的。好，接下来给大家再讲一下那个金锉刀笔法。刚才有同学问到的金锉刀笔法，你们还有不懂的、不会的啊，咱们一起来看过来。那么也有同学说，哎，老师，金锉刀笔法用在哪里？是不是？啊，画多少？用多少？用在什么地方？啊，咱们同学一起来看。我的水倒出来了，没有喝呀，我再喝一口，刚才喝了。好，那么我们在画这一组叶片的时候啊，同学们来看过来，你看我在这个时候，你的有时候这个用的时间久，哪里这个你的笔杆哪里弯哪里曲，你都要能够掌握的啊，哪里用着不舒服啊，哪里毛笔有什么缺点优点，你都要掌握。啊，看到没有？那么我们这个也是中锋的金锉刀。你这样看是不是啊？你这样看它是不是金锉刀？是不是？你看到没有？这边是直的，那你这样看了，你就不认识它了啊，那就不对了，同学们。咱们这个换个方向，它还是金锉刀。
好，咱们两个叶片，再往上，唰，好，再往上，看到没有？你四个叶片都可以用金锉刀的啊，明白的同学打个明白。嗯，但是它用的曲度啊、大小、长短、宽窄、正侧、仰幅，你都要有变化，它才会有这种静力之势，才会有这种美感度，同学们。看到没有？那么我们你还可以用金锉刀。好，看清楚没有？好，这个是一天剑，那么它的笔锋在中间。看清楚吗，同学们？这就是我们去画的时候，我们要掌握这个方法，很重要的一个方法。那么这一组，你看，我们都用金锉刀叶片，你也是一样可以画出它的美感度。好，你这里呢还可以用，看到没有？你还可以用。好，这里呢你还可以用。啊，这里呢交予它的叶尾，咱们交的全部是黄金分割区。连一个小点，咱们就是藏锋起笔，把这里画出它的进见之美。好，看到没有？我们每一个叶片呢，你都画出它的力度。好，是不是？我们每一个叶片都非常的进见。你说我们用多少个金锉刀？我们一天见金锉刀都可以用，对不对？啊，一天见它就像我们写字的时候那个悬针竖，但是悬针竖它有顿笔，咱们这个没有顿啊，中间没有停顿。啊，看清楚没有？这个悬针竖它的这个中间，它是在中间的啊。记着，咱们给大家讲的刚才那个笔锋啊，就像它。啊，这个是在中心线的，这个锋尖是在中心线的。那么这种啊，它就是剑啊，如刀似剑的剑气啊，同学们，它是一种剑。那么这种呢，刀锋在一边呢，它就属于刀。同学们，明白了，同学打个明白。那么我画了这么多，你们是不是就了解了我们为什么能画出来叶片的力度出来，它的进见？当然我们。一味的刀剑呢，还要加上什么呢？直中区，同学们把直中区打在后面。直中区，哎，我们要刀不要都是那么硬，要有直中区。这个弯曲度啊，咱们要有变化，弯曲度要有变化，你才能画出它的力度，对不对？才能画出它的力度。好，那么我们你看，像比如说这个侧面的，你略带弯曲和直直的画出，它的灵动性是不一样的，灵动性是不一样的。那么咱们360度的那个练习啊，大家也看过，对不对？啊，360度的练习，那么这个都略带弯曲。那么你如果是，好，比较直的，看到没有？这就是一把剑。这也是侧面的，啊，那你侧面的和侧面的它也有不同啊，同学们。啊，同学们，你看你弯曲成这个样子，啊，弯曲成这个样子和这一把剑，啊，它是不同的。这把剑呢，你看它是直直的出锋，这个锋尖呢，它出在这个正中间，哪怕是侧面，它也出在这个正中间的。那么这个呢，它就微微的弯曲。有了柔韧度啊，有了柔韧度，所以说有直有曲啊，曲中有直，直中有曲，你画的整个组合当中，它就有变化了，就有变化了。好，这是咱们给大家讲了一些毛笔的知识啊，讲了一些毛笔的知识，也给大家讲了一些这个关于这个金锉刀笔法和咱们这个。
开笔训笔的一些知识点。好，咱们是跟着描红本来上课的，跟着描红本来上课的。那么咱们这个毛笔，你看它画出的劲健之力啊，劲健之力是不是？每一片一片，这个是剑啊，看到没有？它是中锋，在中间的啊，同学们。所以说，咱们老师再画一次向下的直剑啊，可以。这个剑法，我们老师还给你们讲刀法，讲剑法呢。刀法剑法啊，这个，咱们感觉好像竹林论剑似的啊，同学们是不是？竹林论剑，华山论剑。啊，咱们大家看过来，那么咱们在这里呢，顿笔，然后向上走起，然后顿笔向下，然后悬针竖的一种感觉，咱们画出来，调中锋啊，收肩啊，是这种收肩，把它收到中间，悬针竖，最后弹出来啊，就是这种。啊，弹出来，悬针竖，它这种力度呢，就咱们这个夏老师，经常在用啊，夏老师经常在用，满满的正能量。画好是跟笔有很大关系的，对，付之，你说的这句话太对了，我给你点赞。如果你的毛笔不行啊，那么就是一匹病马，对不对？你跑到战场上是马失前蹄，对不对？那么直接就被别人乱箭，就被那啥了啊，斩于刀剑之下了，对不对？一上战场就斩于刀剑之下了。咱们马失前蹄不是一个典故嘛，对不对？马失前蹄，那么你的手中的这个武器非常的重要啊，笔墨纸砚啊，哪一个你如果不行，马上就不一样啊。示范一下，指中带区的啊，好的。好，接着给大家展示一下指中带区的。咱们一会儿让大家看一下夏老师的他的这种剑法，先让大家看一下剑法嘛，好不好？看一下这种剑法，然后再给大家展示指中带区。这些画法呢都是夏老师的啊，这些画法都是夏老师的，咱们不得不了解一下夏老师。同学们把夏老师的名字打在公屏。哇哦，还在吗？啊，怎么很多同学啊，把夏老师的名字打到公屏？我看有多少同学认识夏老师的。我们讲到这些，你就要了解夏老师。把夏老师的名字打到公屏。好，咱们接着看过来。那么咱们呢，刚才给大家讲的悬针术的这种啊，一天剑呢啊，一天不出，谁与争锋？看到没有？好。顿笔向下，你看直直的，然后剑尖啊，在正中间。你看这个也是剑在中间，它是印刷少了一块啊，少了一块啊。但是我们可以看出来，你看它是一个正面叶片，然后是不是笔锋在正中间？发现的同学打个发现了啊。再看这一笔是不是也在正中间？这都是如刀似剑的，这一个也是在正中间的。还有很多笔法都在正中间，啊，这是剑锋，看这一个也是剑锋，啊，同学们理解了打个理解。所以说他的为什么画出那么有力度啊，那么有力度，原因就在于用了刀，用了剑，看到没有？剑气。咱们把8个字打在公屏，你看这个也是在正中间的，虽然这边看不到了，在石块的后面呢，看到没有？它也显示出一种剑的这种霸气，对不对？剑的这种霸气都出来了。啊，那么这种呢，它就属于刀，看到没有？一边偏，啊，看到没有？这边呢就很直，啊，这边就非常的直，看一边直一边曲，啊，咱们要把它研究透了啊，同学们要把它研究透了。那么这个呢就属于剑，看到没有？啊，它是聚在中心的，聚在中心的，这个也属于剑。啊，那么这个呢也属于刀，也属于刀。你看这个也属于金锁刀，你看它的一边直一边曲，啊，有很多是属于刀的。这个呢也属于刀。啊，咱们一天剑，
金锉刀，这是夏老师的书，给大家做了这个演示啊。咱们接着，我给大家画一个直中带曲的。咱们有同学啊，画笔为刀，凝气如剑，非常棒啊！画笔为刀，凝气如剑，和这个刀是一样的啊，金锉刀是一样的，你都是有藏锋有漏锋。咱们同学们啊，这个。八面出锋啊，它是有藏锋有漏锋的啊，咱们一定要理解啊，什么是藏锋，什么是漏锋，大家都知道吧？有散锋，有聚锋啊，这个呢，它就是聚锋啊，这个就聚锋。那么散开来画就是散锋，有顺锋，有逆锋啊。咱们毛笔的画法非常的多啊，好，有八种剑锋，咱们不得不了解。你要了解毛笔的它的各种长处，一天剑、金锉刀，咱们画出来。接下来我再给大家展示一下，直中带曲。好，咱们今天呢，这个是，同学们提了很多的问题啊，提了很多的问题。来看过来。那么直中带曲的叶片呢？咱们怎么来画？好，我们调墨，我放在这儿吧，咱们可以看到。好，笔尖蘸墨，然后来刮，刮一刮，控一下墨。接下来呢，我们又把自己点出去了，是吧？好的。好，咱们来看过来啊，咱们再画这一个叶片，我从这儿画吧，同学们可以看到啊，来看清楚啊，顿笔，我们走起，然后向下一顿，然后走，啊，这个时候我们画出了一个刀锋，然后在这里呢，我们如果把这个叶片呢往这边走，啊，你这样稍弯一下，这就是直中带曲。同学们明白的打个明白好不好？这就叫直中带曲。你如果是不弯的话，那么你这一笔肯定是画到这个位置的。啊，看见了没有？你是画到这个位置，从这里穿过来，那么它是不弯的。同学们理解的打个理解好吧？理解的打个理解。啊，它应该是往这边直着走，但是我们弯了一下，这就叫直中曲。你比如说这个一片，我们。往上走，啊，你也是往上弯了，往这边弯了，甚至带翻折，那么它就表现出一种非常灵动的一种感觉出来，它也是直中曲，啊，同学们明白的打个明白。那么这种呢，它也叫直中曲，而我们本身呢，我们去画的时候，它应该是如果是直的，从这儿直着走，那么它应该是往这边直着过来，直着往这边走的。但是我们不单往这边偏，还往下翻折啊，进行了直中曲的变化。你有了这个直中曲，那么叶片才会灵动。那么像这边呢，哎，往下受了一点重力的一种感觉啊，受了一点重力，它就自然啊，这个是向下有一个重力啊，这个呢也是向下受了一点重力，这是跟你去表现的啊，去表现的。你如果这个直直的也可以啊，那么它也是一种剑气。当然呢，我们满纸都是直的叶片的话也不太好，所以说必须要有，阴与阳的结合啊，你有刚与柔的结合。咱们去绘画一定是表现刚柔并济的，啊，一味的阳刚啊，那是不好的。啊，来看过来，那么这个是剑，发现了没有？我画的这个是剑，它在正中心的。啊，理解的同学们打个理解。所以说，我们每一笔画出来的，啊，它是每一次都不一样。你看，我这个就画的就比较直，发现了没有？它就比较直。那直的话，太直的话，它也有力度，但是它，你会感觉到有点不自然。啊，同学们，你看我这个呢，它就相对就自然。你们理解的打个理解好不好？所以说，咱们在绘画过程当中，一定是要有直有曲啊。你比如说，我们来画这个，我们来画一个飞黄。我们来画一个飞黄的这个组合，
那么这个组合呢，它就非常的优雅，它的特点就完全就，凸显出来了。那么我们来看一下这个飞黄的画法。先是一个金锉刀笔法，那么它非常的有劲，这个尾巴。那么接下来呢，咱们往这边呢，一个翻折，你看到没有？一个翻折，它的这个力度呢，就显出非常优雅的一种感觉。它直中带曲啊，这个是直中带曲，这个是直的啊。咱们再接着再往这一片叶呢，也画出来，你看到没有？那么这两片叶，这个是略直，这个是带曲，直有直有曲。好，明白了吗？这个时候你会发现，这个一片直的有一种爆破力，它这一像柄长剑唰就刺出去了。那么这个呢，就像一个衣袖挥挥，对不对？它马上就往下啊偏，是不是？好，马上就偏下来了。那么它非常优雅的，就像甩出了水袖，这就是直中带曲的叶片的画法。啊，咱们有一组叶片，咱们直中曲它有时候出现在。啊，有时候出现在一个单个叶片上啊，直中曲；有时候是单个叶片，就在这一个叶片上边就有直中曲；有时候是出现在整组，啊，直中曲出现在一是单个叶片，单个叶；二有的是整组叶，有直有曲。啊，同学们一定要理解。啊，为什么有的同学看到哇，看到有的画的就是满纸都是非常直的这种叶片呢？啊，那么我给大家画一个。好，这一个如歌啊，这个战争中，这是刀剑起的这种啊，金戈铁马，来看过来。那么这个叶片很直，这个叶片很直，那么它就有爆发力，向上啪啪，是不是力度很大？那么你如果下边的你都是很直，那么就完了。你看我这个带点曲，我这个也带点曲，那么你直中带曲，有直的有曲的，那么它相对来说整个叶片又有力度又有美感啊！你们理解了，大概理解好不好？直中带曲，或者说你是在一个单叶片上面，你就让它带曲。那么这个叶片呢，我们略略的让它有一个翻折，看见没有？它就非常的优雅，就像这个飞黄的翅膀，啪，就有一种美感出来了啊！同学们理解了，打个理解。那么这个是直的，斜翅天空。那么这个呢，就是直中带曲的，它们两个就有了一个配合，对不对？这是整组之中我们出现啊，直中带曲，有直有曲。或者是你在单个叶片之当中，这一个叶片我们就有直有曲啊，出现这种，所以说直中曲刚与柔，咱们如果真正是表现好了，你的组织才能画出来灵动啊，同学们啊，你如果全部是直的，那么它没有这种灵动，啊，没有这种自然。啊，同学们，这种略带弯曲，它就非常的自然，结合啊这个重力受了影响。那你有不受影响的，有受影响的啊，所以说有风力，这个是风力，啊，这个时候受风力稍微的刮了一点，把它叶尖刮弯了，刮曲了。啊，这个飞燕与金鱼尾的区别啊，哦，好的，啊，都理解了，非常棒。想买毛笔的哦，买毛笔的咱们，好吧，一会儿我挂一下，一会儿挂一下。好，这个毛笔呢，你能够真正的是和它心手合一，那么人笔合一，这个时候你达到这种叶片的这种境界之美，看到没有？啊，这个就是剑气啊，玄真术的啊，玄真术的剑气。咱们再给大家讲，刚才咱们同学们啊。讲讲竹枝啊，哦，好的，老师又买了2刀纸，首先的用完了，哈哈，家里毛边纸咋也不好用，对，啊，哇哦，你这个纸呢，
是非常了解的。这个纸呢，不好用的纸就不要用。你如果用了，那么影响了你的进步，影响了你的进步，非常棒。不用纠结，没有什么可纠结的。你可以送给人，让他们写字用啊，你还落个人情，你自己用不了啊。什么样的画用什么样的纸啊？你这个画竹子必须要用这样的纸，那么你画出来它才会钢筋铁骨一般，看到没有？啊，你看这是咱们的纸，我卖的也是和它一样一模一样的纸，看清了没有？这种力度出锋啊，这种自然度，对不对？那么它不淹没啊，同学们不淹没，这就是非常关键的啊。这个飓风不只是这个毛笔啊，不好的纸让你丧失这个信心。老师自己有出画谱吗？现在就是啊，这个咱们现在出的这个描红版，然后这是第一套啊，这是第一套。那么咱们接下来呢还有第二套、第三套，它就等同于画谱。那么咱们接下来还有文字说明啊，还有文字说明的画谱，这个是让咱们大家进行描红的描红帖啊，这也是咱们的书谱啊，里边呢。好，你们买了就跟着咱们一起来练习啊，跟着一起来练习，这是3个叶片的画法。第11页咱们一定讲完了啊，第11页讲完了，咱们接着就该讲第12页了。接着来讲12页。啊，接着来讲第12页。喝水，喝水，好的，我喝水，他们加油，点点赞吧。好，5万多赞，他们辛苦了，辛苦了。哦，好的，毛笔，我把毛笔挂出来。毛笔呢，你买一套划算啊，买一套有赠品，买单支的没有赠品。你们一定要记住这一点，买一套是198。口干成这样，是有点干了，我再倒点水，一直巴拉巴拉，一直巴拉巴拉，就有点干了，再烧一点。好，谢谢大家点赞啊，谢谢大家支持啊。好，我已经挂出来了，已经挂出来了，你们没有买的就抓紧去啊！谢谢四季常青的粉丝买，四季常青老同学啊，用户5878的粉丝买，谢谢青青的人气票。老师多喝温水啊，我正在烧呢，烧了之后我给它一兑就可以喝了。好，云淡风轻把自己给点出去了啊！知足，谢谢你的暖心，谢谢老李送的粉灯牌，谢谢我们意义的粉灯牌，谢谢这个清新的暖心，谢谢李红霞送的粉灯牌，谢谢我们未来。那么咱们，对对对，买毛笔是198一套有赠品啊，单支的没有赠品，单支的没有赠品。198一套的有二选一啊，大提斗和小狼嚎，你可以二选一，还有这个空中加油器赠送，谢谢妈咪的关注。啊，你们买了这个描红本，跟着咱们一起学习啊，咱们现在慢慢的大家翻到第12页啊，翻到第12页，咱们来给大家讲一下其他的啊，破与伟。朝天灯，破与伪朝天灯如何来画？这也是我们夏老师里边的啊，夏老师里边的破与伪朝天灯。好，朝天灯破与伪呢是这个芥子园里边啊，经常
在讲，也有很其他图谱里边也在讲，这个是很常见的。而朝天灯呢，出现在夏老师的画作里边啊。好，那么咱们这个直中区给大家讲了，咱们金锉刀一天见也给大家讲了，接下来我买一支也有赠品。你赠的啥呀？我不知道啊，买一支的没有赠品啊，不知道他赠你啥。好，朝天灯啊，咱们竹枝啊，刚才有同学想看竹枝的，是不是？有多少同学是？来，咱们同学们投一个票，咱们是接着往下讲朝天灯，还是接着讲枝条？咱们有同学这个提了问题了，咱们回答了很多问题啊，还有同学们问题没有回答完啊，咱们看一下，你们是接着在听课，还是再回答一些这个竹枝的问题？啊，咱们听一下大家意见。哦，可能是赠的加油器的啊，也可能。啊，水写布加水器的啊，那是偶尔的，它不是那个啥的啊。那你中彩了啊，那你真的中彩了。哦，我看一下，看枝条的还挺多。王鲁健，回答问题吧。免得等下回答不完又超时哦。好的，听课啊，回答问题，听课，回答问题啊。怎么很多同学？好，给大家问题，把主旨给大家来讲一下吧。听老师安排。好的，老黄牛，咱们给大家讲一下这个主旨。也有很多同学一直打出来的枝条。来看过来，我教给大家一个训练的方法，要不要学？那么上一次可能还没有讲完啊，咱们就下了啊，对不对？关于这个竹枝的，我教给大家一个训练的方法，这是什么训练法呢？来，我给大家画个示意图吧。很多同学应该很熟悉啊，我画出这个图，你们就知道我们要训练什么，对不对？啊，我们要训练什么的？好，是不是同学们已经发现，你们要，老师要让你们训练什么的？明白的同学打大公屏，这要训练什么？这个是要训练什么的？我们要训练枝条，你有一种推力啊，有一种推力，蹦跳了，花儿，乌龟花说花儿，乌龟黄，啊，咱们蹦跳，大家知道我们是由里向外。顿笔，蹦，看到没有？这种力度它是有一种爆破力，有一种推力。那么你们在训练的时候，我教给大家一种方法。当然你们去不用画出来，你们心中想着就可以了。好，那么咱们采用蹦跳来训练，有一种推力啊。顿笔蹦，顿笔蹦，顿笔蹦，发现没有？咱们是各个方向的。顿笔蹦，顿笔蹦。蹬鼻蹦，蹬鼻蹦，一个推力啊，这个尖尖才能够出来。蹬鼻蹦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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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看到没有？每一个都非常的尖锐，唰唰唰唰唰。好，蹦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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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好蹦，好蹦，蹦蹦蹦蹦蹦。蹦，哎，这个你去训练啊，咱们好蹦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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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发现没有？那么就画出这种蹦跳非常有力度的啊！你这个是采用一种推力啊，采用一种推力，我们来训练啊，爆破力有一种推进力，来画这个蹦跳。你心中想着，你不一定把这个图画出来啊。
你就是哎蘑菇云啊，这种爆破力，蹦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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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爆爆爆，蹦蹦蹦蹦，对不对？为什么是黑屏啊？那你的这个，你退出再进，退出再进。好，那么我们不管是仙人球、大头针还是蘑菇云啊，你们就能感觉到有一种向外的这种推力，才能弹跳出这种力度出来。那么这是我们的蹦跳训练法。啊，同学们，这是蹦跳，我们在训练的时候采用这种方法，你心中想着你的这个力度呢，马上就弹出来，哪怕再长一点呢，我们也是如此啊。好，从这里顿笔，唰，看到没有？长的也是唰就出去了，这种气势啊啊，唰顿笔之后，看到没有？顿笔之后，唰，哎，这种感觉，唰唰唰唰唰唰，哎，你不管长的短的，你都要去训练啊。这个时候就不是大头针了啊，哈哈哈哈，咱们这个用短的训练，你还可以训练长的呢啊，同学们，我在这里篇幅有限，所以说给大家训练一些短的。好，顿笔，唰，看到没有？那么这种呢，我们去画到星黄啊，画到星黄，咱们顿笔唰，顿笔唰，顿笔唰，顿笔唰唰，看到没有？好，这种星黄的画法。好，鱼骨的画法啊，同学们，你明白了吗？这就是尖尖的鱼骨，咱们画出来这个叶片枝条，这个枝条呢就非常的有劲道啊。咱们顿笔有顿笔，有书法用笔，然后咱们再接着啊，把它画出来，它的感觉对不对？好，这是我们去学习的一个方法啊，学习的一个方法。好，蹦唰，哎，蹦唰，哎，你怎么画？都把它的力度给表现出来，这是尖尖的。啊，同学们，明白的打个明白，好吧？我们去训练它的这个方法。接下来呢，咱们再来给大家训练一下，这个堕叠如何来画？这个蹦跳呢，你们不用学那么多，其实学的多了，你们也是这个啥的啊。好，我给大家讲一下啊，咱们。这个蹦跳包括它的用处啊，用在什么地方啊？你们先去训练啊，这个然后呢，我们还有连跺，还有连跺，咱们这个蹦跳，啪，回风，看到没有？蹦跳，啪，回风，你看这个是勾连枪的一个金戈铁马的这个格，这个只能说是弦外了，哈哈，弦外弦奏，你能画出这个从这边刷可以刷到这儿的啊，他们。想不想看老师画的刷的长一点的？好，这个顿笔，唰，看到没有？从这儿到这儿，你如果不是旋奏旋腕，你怎么能出来这种气势，对不对？啊，这个气势呢，它才能够出来。我们唰唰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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唰，这个感觉咱们找到啊，蹦跳，咱们再加上蹦跳回风，然后蹦跳回风，大家看过来啊，蹦跳回风。然后接着再蹦跳回风，再蹦跳回风，画在一起太乱了，我再换一张纸吧。老师怎么这么抠？这个老师是不是太抠了？有没有感觉老师抠的东西都摞上了，一只摞一只的，摞了三层还要画。不客气啊，画的像麻黄，所以说你这个训练的方法你没有找对。你找对了方法，老师有很多的方法给你们讲到，你们都可以学会更多的方法。来看好了啊，看到没有？我从这里直接唰的一笔，哎，这还是小刺猬吗？同学们，小刺猬有这么长的这个，有这么长没有？同学们，你们说小刺猬有没有 这么长的刺？成豪猪差不多，豪猪的刺应该有这么长。对不对？没有这么长，好，咱们所以说要去训练，你训练短的、训练长的都要训练的，啊，一笔你就把它的力度唰一下就画出来。我画的时候呢，这个速度，你看我平时给你们去演练的时候，它的速度是很慢的。其实，真正要画的时候，它的节奏、韵律之美要画出来，它是很美的。来，看过来啊，咱们来，蹦跳回风，蹦跳回风，蹦跳，看到没有？
这种感觉，蹦回蹦回蹦回蹦，啪，这种节奏，在这里蹦蹦，看到没有？剁剁剁剁，蹦蹦剁，刷刷刷。哎，你这里如果要再来一只的话，你说再长一点，刷，看到没有？它就出去了啊，同学们。所以说，这个力度啊，咱们一定要有啊。这个枝条你没有力度，你比如画这种枝条的，好，蹦跳回风，蹦跳回风，蹦跳回风，蹦蹦蹦，啊，蹦蹦，剁剁，是不是？刷，看到没有？这都是蹦跳，刷啦一个枝条，它就出去了。定海神针，口技，什么都可以啊，他们来。蹦蹦蹦蹦蹦蹦，剁剁，看到没有？就这么几个枝条，你发现没有？咱书法用笔的这种流畅度，从这里蹦回风，蹦回风，蹦，对不对？啊，这种力度，然后节奏感是不是马上就出来了？咱们回风之后，然后转到这里，从这一剁，啪出去，一回风，从这你看牵丝连带，啪又一笔蹦出去，这你要经常锻炼，你才能。你才能锻炼出来我的那个神呐、啊！啊，怎么说，同学？这个感觉你们找到的时候，是不是马上就有了感觉？咱们从这儿刷，看到没有？哎，咱们这个感觉都能够出来，直中带曲，刷，顿，顿，看到没有？啪啪，刷，哎，看到没有？每一个枝条，你不管是蹦跳，我们用的这是蹦跳。这里边加了一点剁叠，这个蹦跳你也能画出它的美感度的啊！啊，不知道啥时候回风，咱们才给大家讲了第一招了，现在讲的是第一招，咱们笔法三招呢。笔法有三招，我给你们讲的是第一招。啊，想不想学笔法三招？程咬金三斧子做了皇帝。是不是学了三斧子就做了皇帝，咱们学三招就可以学会画竹枝，对不对？三招笔法，三招竹枝三式，笔法三招竹枝三式，这里这些知识点你们掌握了啊，马上就可以了。然后再加上我们的三枝两叶，好，三枝两叶，你看整个枝条，你有了这三招，有了这三招，有了这三式，啊，你画竹枝一点问题都没有。接下来呢，我给大家，咱们时间有限啊，这个知识点你们就先记着一个蹦跳，好不好？从这里唰。你能练出来这么样长的啊，短的，你把它都会练出来。你看咱们这里定海神针啊，从这里咱们同学说这是定海神针，刷的一下，看到没有？长的短的啊，你都要学会练啊，不管大头针还是鱼骨，是不是尖尖的鱼骨画法，咱们都要学会。我给大家画一个鱼骨，嗯，你先把这招练会了啊，这是三招中的第一招。有没有被这个东西扎过的？你们看到这里有没有感觉到？哎呀，喝醋吧！不喜欢吃醋也要吃醋了啊！这个东西啊，遇到这个东西真的是卡喉咙里，难受得很，对不对？啊，这就是鱼骨。咱们在咱们的这个蹦跳这个指法上，咱们会用到这个，会用到这一个，一定要练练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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啊，对不对？你要练的。啊，你用这个咱们的竹枝鞘呢，你就可以啊，用这个竹枝鞘，你刚才画不细的啊，他们用这个竹枝鞘。好，接着再给大家讲一个绝招吧，再讲一个绝招好不好？好，讲一个绝招，要听着打个响好不好？老师讲课风趣啊，咱们很多同学都是在这里半玩半学的，是不是？在小竹林咱们就是开心为主啊，学习为主为福啊，他们啊，带入感强，谢谢我们梦里风和，谢谢你的喜欢，我们赌鹤于飞。好，给大家讲个绝招。好，咱们是跟着咱们的这个描红本练起来的，同学们，
你们没有吗？苗红本的，抓紧时间去啊！我看看还有没有了。苗红本，我给大家挂出来啊！苗红本挂出来，咱们接着来，开始给大家讲个绝招，使绝招了！哈哈哈，咱们绝招多啊！这个苗红本，你们一定要把这个。这几个都是绝招，你看老师总结的非常多，笔法三招，竹枝三式，三枝两叶。好，看一下苗红本，你们没有带的抓紧时间去带啊！咱们根据苗红本讲课的，你们没有苗红本就很吃亏了啊！跟着苗红本练习的速度是非常快的。好，你们抓紧去带啊，抓紧去带苗红本。跟着苗红本，咱们跟着课本，梦里风和，苗红本今晚到了哦，好的，照照指明，好，我把苗红本挂出来。好，我又挂了一点啊，你们赶紧去啊，赶紧去啊，这个要不然就抢光了啊，要不然就抢光了，我又挂好了，你们去吧。25页，一共25页，咱们跟着苗红本来讲课，咱们下一套呢，这一套你们如果跟不上，下一套你更跟不上啊，一共25页啊，下一套进入叠叶法了，现在还是基础。还是基本功啊，咱们马上这两天，咱们给这个讲完，就进入这个叠叶了，非常快的叠叶法啊，同学们，所以说你们赶紧的把基本功练练练，哈，很开心听老师讲课，那就对了，梦里风和，25页，对的，25页，已经买了，刚到，哦，好的，那么你们买了已经到手的就非常好，吴老师的作业也收到了，哦，好的。非常好，咱们这么多同学非常的棒。那么咱们接下来给大家讲一下怎么画符戏，来教你们如何来画戏的一个绝招，教你们画戏的一个绝招。这个大家看到，唰，就这么速度很快的，咱们就画出来。我画10块速度也很快，第二本出了吗？马上就出，就这两天就出来了。第二本呢，就非常的那个啥了啊，就在这个基础基本功之上，咱们就增加了难度的啊，就加了难度的各种叠叶的方法，来看过来。那么你们画不细的，是不是有这种，对不对？毛笔上去，马上就很粗，是不是，同学们？马上就很粗，是吧？啊，那么我们笔已收到啊，并试过毛笔啊，飓风非常好，谢谢我们罗兰春子，呵呵，谢谢你的反馈，昨天拍的，不知道几天能到哦，好，非常棒，咱们很多同学都已经试过了，好，那么它原因是什么呢？这个粗原因是什么呢？来，大家看啊，我这个一粗，这个一细，看到没有？一粗一细，我为什么能画出来一粗又一细的？那么我们还能画出来什么呢？还能画出来更粗的，看到没有？这个更粗啊，粗和细，那么是怎么比这个还粗的啊？还有的呀，啊，咱们还可以画出比这个还粗的，那么再粗一点。好，那么你们看，我们又画出一个更粗的，甚至画它2倍粗的都可以，3倍的、4倍的都可以，所以说。原因在什么？我们用了这一支毛笔，没有换毛笔啊，我是在给大家讲方法的。那么在于一个提一个按啊，同学们，在一个提一个按，那么你提起来的时候呢，这个毛笔的笔尖它接触到这个纸面啊，同学们一定要记得啊，这个你提起来的时候，这个毛笔是指尖。毛笔的这个尖尖接触到纸面了，那么这个时候它就有一条，就画出很细的。那你如果你把它压下去啊，同学们，咱们第一章上啊有这个示意图的啊，同学们，
那么你把它压下去，你压的越宽越多，它接触面积越大，你看到没有？它和纸的接触面积，你上面蘸的墨的啊，它就成了这么宽。那么这个呢，和纸的接触面积就一个尖尖啊，是一个提案啊，同学们一定记着，这个提案是需要你们来训练的。然后有一个软硬，我给大家多讲几个知识点，好不好？哇，29了，好像讲不了了。一个题，我给大家讲的这个知识点啊，有很多是自己是老师自己这个总结的啊。这个题案是从古至今一直在讲的这个题案。那么老师总结的还有一点个人的一些见解啊，个人的一个见解，还有一个软和硬，软和硬。啊，同学们。软和硬也能导致这个毛笔画出粗线条和细线条啊，同学们，明天讲吧。好的，咱们有很多啊，描红2本2套都说到了哦。好的，幸福，买了2套啊，一黑一白，肯定是一黑一白。阿里讲吧，好的，咱们是不是玉珠儿要这个啥了？有事儿了啊，那么。有电话来了啊，先下课了。好的，你先走，拜拜。那么一个软一个硬，啊，一个提一个按。那么软和硬是怎么体现出来的？来，我给大家讲一下。那么软和硬，来看过来。当咱们的毛笔上面呢，有很多水分，很多的水。那么这里呢，我们不用毛笔啊，不用手，你们来看，它这个毛笔就是软的。它有水分很大，它就软，啊，理解的打个理解好不好？我们在这里给大家做演示。那我不用这个毛，不用手往下按，也不用手往上提，来看过来。那么我这个毛笔呢，它就非常的粗，画出来线条，它就非常粗。啊，理解的同学打个理解好不好？理解的同学打个理解。它为什么这么粗？是因为它软。是因为它软，啊，理解是吧？那么我们如果是硬的话，怎么让它变硬呢？把水给收了，把墨给收了。来看哈，把墨给收了，毛笔呢它都聚在一起，它变得非常的硬，你自己就有感觉，它很硬了。这个墨一直往里流，我们一直在收了很多，这个时候它上面没有那么多的墨，啊，它毛笔呢聚在一起。非常的硬，好，你这个时候你再来画的时候，你再来看啊，咱们从中间，我还是不用，不给它加力，任何力不加啊，不加这个提的力，也不加按的力，咱们提着绳子，你来看，发现了，刚才大哥发现了，是不是咱们两种都是不加力的？我就提着一个软绳子，你说能给它加上力吗？没有按的力，没有提的力，咱们只有软和硬来调节它的这个。所以说你在画的过程当中，有时候呢，你再去，你的上面墨很多，你想画出细线条，可能吗？那个难度太高了，难度太高了。那你的墨非常的多，你这个向上提，提起来它也容易出现很粗的线条啊，容易出现很粗的线条，甚至出现阴墨啊。咱们同学们有没有发现？这个现象呢，所以说我给大家总结出来了，软和硬，你们要去注意，结合提和按，软硬提按结合起来，能画出粗细变化的这个线条。然后再接下来诀窍，对的，王龙剑。接下来呢，咱们再给大家讲一下，哇，33了啊，真的时间是一定那个啥了啊，这个知识点真的讲不完啊，知识点讲不完。那没办法啊，咱们没办法，咱们好，那么咱们稍微给大家再讲一点吧。这一到这个知识点，咱们就讲不了了，讲不了了。对，软硬。好，我们了解了这个软硬的这个变化，我们把这个线条呢，你画出来很细的这个线条是可以的啊，咱们，咱们第一招，咱们可以采用这个细线条、直线条的，咱们可以采用这个。啊，提着毛笔，然后第二招，
第二招我们采用这个啊，来看过来，我这是教大家笔法了啊。第三招我们用两个手指啊，这个同学们应该都知道的啊。第三招两个手指，一个拉一个推，看到没有？直线条、细线条我们都可以画出来。那么第三招五个手指握笔啊，有拉有推，配合在一起，看到没有？咱们甚至还加上提。加上提，你会画出来更细的线条，我们甚至画得更细，啊，对不对？看见了没有？好，所以说咱们不用力都可以画出这个。好，这是我们来学习的这个，想学穿插，学那个啥，你想学这个叠页的话。学叠的话，买第二套啊。第二套，第一套是讲解这个咱们的基本功法的啊。第一套讲解基本功法的都是单组叶片，都是单组叶片，叠页很少啊，叠页很少。到第二组里边，它这里边也有穿插的。你看咱们的叶片呢，它在前，它在后，包括咱们的这个竹竿呢，啊，这是单的它很少，这个叶片在前，竹竿在后，这一片在前，这个一片在后啊，都有的啊，这是。这不是咱们的描红册啊，咱们的描红册啊。接下来咱们这个时间真的不够用啊，时间是个好东西，但是它每天都不够用。啊，我给大家画一小组，你想看这个穿插的话，给大家看画一小组。咱们在第二套里，这个是一天见的笔法啊，同学们看到没有？我们一天见的笔法，我们再来一个。金锉刀的笔法，好，咱们再来一个。它就有了穿插，那么这个叶片在后，你看没？啊，它就有了变化，它是不同的啊。说到底，控墨是吧？好，咱们要学会控墨，很重要的。啊，黄金分割区啊，你们也要学会。控墨三招，我给大家讲过啊。控墨三招，你看在画的时候，它有前后的这个叠加的关系在的，啊，看清楚没，同学们？所以说，我们不管怎么画，你这个穿插前后的叠加的关系，啊，咱们你看这个先画的，后画的又跑到了前边，这就是我们先画和后画啊。你看你怎么去控笔控墨了？你控好了，那你想让他这个期待第二次啊，画不好先欣赏啊。好的，你看我们先入为主，有的是先入为主。你把这个叶片先画的后画的，你看这个后画的在这个叶片的后边，这个后画的也在这个叶片的后边。那么咱们这个先画的后画的，又跑到这个先画的前边，这就在于控墨，都在于控墨，同学们理解了打个理解，好不好？啊，他的一会儿跑在前，一会儿跑在后，改天再给大家讲。今天的这个讲不完啊，咱们每天都感觉留恋不舍的，我都不想走。其实不想走，其实我想留。咱们说同学啊，不得不走了，不得不说再见了。咱们说同学啊，拜拜。咱们又到了时间了啊，到了说再见的时间。咱们明天早上7:30啊，晚上咱们所有同学没有交作业的，赶紧交作业啊！咱们马上要批改作业了啊。